从零一年到02年这段时间开始，从参加国际那个国内比赛开始，就是一直到现在，已经差不多有10来年了。然后从刚开始场上吵架，到现在的这么，就是说稍微眼神交流啊一下，就基本上了解对方啊，这种东西，也都经历过来的嘛，这种。现在配合就是越来越默契啦，什么的。有这种机会配在一起，也算是种缘分吧。就反正怎么讲，这么多年十几年，每个人都有年少轻狂的时候，每个人都有老去的时候。我就觉得我会，不管是现在或者将来，我都会珍惜这段美好的时光。应该是从08年年底开始到全运会结束，这一段时间比较难忘的，因为两个人总的来说已经走到一条心了，这从训练上还是比赛上都比较团结，然后而且交流的事情也比较多，这样子，然后而且在场上的东西也比较有呼有应啊。所以说，大家也比较好，容易沟通啊之类的。所以我感觉那一年比较，是我感觉最难忘的一件事情嘛。而且那时候也拿下比较重大的比赛，就是说全运会冠军啊。然后我想就是说，因为这次我们分的小组也比较都强，像什么美国呀、荷兰呀这种都是。国际顶尖的那种水平，然后我们就是，以学习的态度吧，跟他们打，学习他们一些场上的应变啊之类的，还有一些技战术啊这种，还有我们两个就是想把这种平常训练的水平给他打一下，因为我们是以锻炼来打这次比赛，我们最主要的比赛不是这次。我们是因为有后面有更大的任务，这样子，所以我们就是锻炼锻炼这个队伍吧。刚开始就是比较打打闹闹的这种事情，也比较他那比较也比较随和一点，然后我们也比较随和，因为所以说经常开开玩笑啊之类的。而且他也是沙排，现在应该算沙排的一姐了。夏心怡她那个小名就是豆豆嘛，然后我们经常叫豆豆，也比较爱开玩笑，她那个挺有趣的，经常开开玩笑这样子。夏心怡比较小，现在跟薛晨配，因为场上一些东西，薛晨基本上可以带她一些经验啊。那些东西可以让他快速成长，所以说，他们要是再配个3、4年，那个像里约奥运会，基本上也不是一个梦想。真心祝愿他们能够越走越远，他们是有机会的。因为怎么讲呢？就是说夏欣怡她很年轻，就是说她能够成长起来的话，她就是我们是无法看到的，因为她现在已经就是做好她自己，已经做得很好了。就是说，她如果再能够成长起来的话，我会给我们一个很大的冲击，我们无法预料她的能力到底有多强。所以说我真心祝愿他们两个。我们现在爱打沙滩排球这个项目的人是很少，人家外国人就是喜欢打沙滩排球而去打沙滩排球，所以说我们向他们学习的东西还真的很多。沙滩排球这项运动就不一定就是说非要你非常专业，就是说你每个节假日或者是说，休息的时候可以约上亲朋好友嘛，就是说一起去沙滩上，就两个人，就几个玩人一再玩，玩一玩，就是说处于一种很休闲娱乐那种感觉，就是说，难不成你真的会喜欢上沙滩排球？就是，这样先让沙滩排球普及了，我们才有就是更好的发展，就是说大家才能知道哦，有这项运动。啊，这项运动是如此休闲美好。